工人要失业了吗？地表最强人形机器人已经在宝马开始上班了，这就是地表最强 Figure 02，这是 OpenAI 与英伟达、微软、佐斯联合投资的这个 Figure 机器人。无论是拿沉重的铁皮钢架，还是组装器械，它的脑部系统就能直接操控自己的动作，信手拈来。特别是还加持了 OpenAI 大模型，能实现实时的语音交互，然后跟人沟通也更加流畅。它装载了有这个视觉系统、感电池续航、提升计算和 AI 推理能力、灵巧双手线路整合、优化外骨骼结构、语音对话推理等等。这也许就是 AI 的时代，它的到来不是为了替代打工人，更多的是以提高效率为主。AI 目前也无法替代人类。我是一木，立志分享全球的 AI。